一间全球汽车公司在台南市科技工业区设厂，每一天制造出25万瓦低碳清水电解厂。日前第一阶段已经正式启用，透过一流电电解产生氢气，无碳排放的问题，唔但支援台湾半导体产业，卖当保护地球的环境。台南市市长吴伟特日前出席一间全球工业汽车低碳清水电解厂第一阶段设备启用典礼。而了，这是全球首座超纯低碳清水电解厂，支援台湾未来各种氢能应用的发展，协助台湾半导体产业在全世界顶面的地位。建制的这一套全球第一套的制氢过程中，是一个以绿能来的概念来做的，不管它是用来自台电的电，或者是太阳能的电，这个部分在整个制程中变成了能够没有碳排的过程，能够制造氢气。市长吴伟特表示，碳排放已经成为现代工业发展的问题，包括着地球暖化、温室气体、亚当工业气体提供氢气的能源，对净化地球环境有贡献。这是一个日能生产过程，无碳排放就会当制造氢气，不仅支援台湾半导体产业，也会当保护地球的环境。氢气也是未来世界干净能源或是能源发展一个重要的一个里程碑。氢能的研究现在不管是做氢能车，或是将来工业生产中间能够使用，让它更具商业价值，而且更具安全性。的一个使用氢能，也是未来一个大势所趋的方向。台南市政府经济发展局局长陈凯琳表示，台南市政府相当重视产业在台南的投资，为了吸引优质的投资案，将持续提供优质投资的环境，包括着工业区的发展、交通建设、生活技能、人才的培育、环境保护、公共工程开辟等等的方案。欢迎国内外优质厂商前来台南市建厂。记者陈嘉森，安南区采访报道。